而老共呢，在这个时候也传出来，八月份呐、啊，在沿海地区从北到南要进行这个十场的军演哦。相较之下，感觉中共势单力孤了哈。好、怎么不也多找一点朋友一起来进行军演？还是找不到朋友？你怎么看？我在讲说这一次这个环太平洋军演呢、啊，实际上是对中国大陆是有一个很压制性的那种。那种压迫了哈，十个国家在太平洋这个地区的话进行联合军演的话，很简单嘛，而且他们诉求一个很简单的那个美国太平洋舰队的司令，那个阿奎利诺他就讲嘛，他说这是一个自由开放的印太地区，嗯哼，为什么？中国大陆一直在强调说南海九段线有没有？对，把南海试图变为他们自己的内海，嗯，那可是内海，你觉得有可能吗？对。中国大陆在这近二三十年来一直强调说，他们要建立一个海军霸权。嗯、为什么海军霸权？就是要突破这整个岛链封锁，要让他们的海军让他们霸权向世界扩散。嗯、那我常常讲到说，霸权这两个字对美国来讲是听了之后耳朵会非常不舒服。因为你挑战他的霸权地位，一闹 calling 口令霸权，而且他强调说支持一个自由开放的印太地区。对。自由开放，对美国的那个自由民主主义来讲的话，哎，这是最崇高的一个想法，一个理想嘛。对，所以你中国大陆从这边出来的话，他当然要联合这附近的那个国家进行这个军演，就是要封锁你中国大陆了哈。那其实说真的，那个像中共的外交部长王毅有没有？之前不是战狼式外交吗？一直告诉你说我要给你美国致命的打击，要给你痛击，要怎么样？可他现在突然间告诉你说，哦，南海。不可以成为各国政治斗争的一个什么斗争场哦，角斗场，他是用角斗场、啊、哦，最早斗的不就他吗？哎、啊，你之前就是因为你气压压，你中国大陆点了叠加的时阵，不向外遐起遐起有没有？对，包括他们要驱赶人家越南的那个游船呐、啊，嗯，包括菲律宾的商船呐、啊，台湾的渔船呐、啊，你用点被敢欺负？到底是谁在这边气压压？所以在跟你讲说，这一次你看你尝到苦果了。对，因为中国大陆觉得，那美国觉得你中国大陆的向外扩张，已经在这个地方区域已经造成不平衡的感觉。所以美国这一次趁这个机会，而且川普总统要连任啊，大家也都知道嘛，讲那么多次，川普就是你打中打的乐趣无穷啊，越怕民调越管呐。对哦，所以当然嘛，继续给你趴落去啊。可是我真的哦，从最近美国的一些动作来看的话，哈，我真的发现美国最近的军方哈，有点不寻常的意味存在。哦，怎么说？我跟你讲，你看美国海军两年来首度公布那个军机飞越南海岛礁呢。嗯哼，它飞越你这个南海岛礁，包括你这个岛礁上面有什么机场、有什么设施，有没有？给你拍得清清楚楚。我要告诉你，我完全可以掌握。对，而且在南海这个区域的话，你中国几乎没有任何的空中反制效果嘛。哈，这么弱。不然嘛，飞两架先六、先十还是先十一啊？我看麦哦，讲哎，你已经飞到我们的领空了，对，赶快驱离，请你走开哦。我嘛不听到因的话哦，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你看。中国几乎没有办法制衡美国的那个空中军力了哈。另外一个，你看，那个美军前几天，他有一个卫星照片曝光嘛哈，就是你看共军的潜舰出入亚龙湾的这个基地有没有？这个潜舰要进入基地有没有？很清楚的就把你拍到。哎，这个卫星呢，拍到你之后，大家以前不是在讲说哈？现在最怕的就是中共的那个潜舰有没有？四界乱乱手走去倒啊，唔知影。他如果进行突袭战略的话，那怎么办？所以为什么最近美国这几个月来啊，你会发现他们那个反潜机有没有？还有那个侦察机有没有？P3A 啦 ，P 什么一堆啦，全部在这个地方一直在。我的形容是这样，他帮你这边拍了一个那个超音波嘛，对，断层扫描嘛，看得一清二楚。对啊，那你现在连基地都被拍到了哦。对。我这个卫星会不会24小时锁定你这个基地？对，你在航舰出入的话，你行较多，我就给你锁定嘛。所以就跟你讲说，你这个航舰也被人家严密监控的话，对，你这个潜舰根本没有办法达到神出鬼没的效果啊。真的。好，那接下来更夸张的是啊，美军最近有侦察机叫做月光女神了。他决定要部署在印太地区哈。这个月光女神就是我们上个礼拜讲的那个什么。庞巴迪公司制造的那个什么商用客机改装的嘛，就是那个挑战者 CL650 啊，可是你知道吗？为什么这个月光女神它标定在部署在印太这个地区哦？我刚刚很诡异哦，这就是美军的那个战略可能要改变了哦。之前我不是一直讲说，他们用轰炸机有没有？
可能有三班三轮哈，就进行对你的军事设施进行轰炸，对不对？对。可是你知道吗？哎，这个月光女神是什么？是陆军署的侦察机呢。哦。它的功能在哪里？你知道？它在10000公尺的高空，有没有？它竟然可以好几百公里外的一个范围区域内哈，你小型的车辆在移动哈，它都可以侦测到。10000公里的高空，小车子动都侦测得到。10000公尺的高空，几百公里的范围内，你那个车子小车子在动哦，所以你看，你说你今天导弹要发射的时候，它是不是应该要把它拖到发射场？对，要上到那个发射器里面，对不对？才准备发射，对。那你这些军事在移动的时候，难道这个月光女神看不到吗？哇，好强！而且我跟你讲，月光女神还有一个功用是干什么？它为什么可以侦测的地面这么清楚？你知道吗？它要绘制一些战场的那个一些地图啦，地形什么侦测的话，他要把战场里面的各种措施什么东西给你描绘的清清楚楚。而且接下来要干什么，你知道吗？他要针对这个战略的话做高精度的那个战场测绘嘛，还有那个军事部署嘛。所以就跟你讲说，哎，这个来的话会不会陆军？美国有想要说在轰炸完之后派陆军登陆啊？可是我就觉得很奇怪，你登陆的话，中国大陆这么大，它登陆的设施地点到底选在哪里？这或许对他们来讲是一个机密，我不知道。可是可以看得出来说，你看嘛，包括我们那个战略研究所的那个所长苏子云，他就讲，美军已经进入战场会测绘，有没有？还有目标标定，临战准备啊。因为这个目标标定，说实在话，我把所有东西标得清清楚楚的话，只要战事一发生的时候，除了给你致命毁灭一击之外，陆军有可能海军陆战队，就直接登陆了，所以他觉得这个战场是不是美国的军事已经改变了他的军事战略？那可是你看中国大陆最近，他们也不甘示弱啊！你看他的渤海、黄海这个地方，对不对？对，还有这个舟山群岛，对不对？还有广东雷州半岛，他们进行很多次的军演，你知道吗？他，你看现在看出来有10次军演在这边进行啊。这个值得我们观察哦。我们不可以掉以轻心，我们就这样讲说，望战必为，对不对？我们不能够望战，所以他们所有的军事行动演习的话，我们要看得一清二楚啊。对，我们这个值得观察在哪里，你知道吗？这些是区域性小规模的那个军演嘛，对不对？对。如果他只是说射冲天炮，射飞弹，在这边打一打的话，那就算了，就表示他们可能有一些军费需要消耗。如果这些战场他如果连成一气，就是说有所谓的飞弹发射，登陆抢滩，或者其他的，就类似我们那个联兵营的概念，就是一个联合作战的区域的话，就表示说他们可能有在备战哦。他们也在备战，对呀，就是表示真的有一点玩真的味道在里面了，所以我们不能够忘记望战必为。你看，对，而且现在中共大陆啊，中国大陆开始有共军的18还有5直19，对不对？登上民用半潜式的重载船，这个重载船是什么？我在跟你讲，他们现在用一种商船。我之前有分析过说，现在他们的那个2栖登陆突击舰有没有？对，把现役的全部加起来，顶多让你载个8-9万人，已经了不起了，已经紧绷啊。那问题是你阿兵哥上船，不可能只有阿兵哥拿着枪嘛，对不对？那你如果要登陆的话，要抢滩的话，难道不用战车啊，不用炮吗？这些武器要跟着上啊。对。所以你看，他们现在我觉得，他们用这个正华28号这种商船开始哈，这就有创意的哦，因为商船至少比渔船快，而且商船改装的话，马上可以装载军事武器跟人员，所以他们是不是因为现在知道说2栖突击舰不够用哈，所以改变这个商船，他们是不是要准备要万船齐发？真的有一点点他们要打的味道，对，好像看起来刚才是真正跟你玩真的哈，我连商船都拿来用了，我征召商船比较快嘛，可以载很多东西嘛，总不能靠渔船嘛，对不对？所以是征用商船，这是不是有他们要准备的感觉？不过用商船，我是觉得在现在战争的战场上，用这种商船，你即使再多的话，看起来也是怎么样当炮灰哈，所以千万不要，人命是值钱的，对对对。好，那我们就跟你讲说，我们最近国安高层也下令反击了，不是说真的要反击了。我们是讲说，告诉你说，
你中国大陆一天到晚都在对我们文攻武吓，对不对？对，嗯、而且在连续八月十次军演的话，对我们来讲，我们难道没有准备吗？对，我们也要告诉老共说，哎、欸，咱嘛是有在准备的了。对啊，对不对、嗯？像今天我还看到一则新闻，就唱衰说我们的台湾的什么战车什么妥善率啊、可用率啊不到五成啊，不到什么东西。嗯，你一天到晚都唱衰。台湾到底是怎样？对啊，对不对？對啊、你管他几层、嗯，你又不是阿兵哥，对不对？对，这要国防部去操心嘛，对。嗯、他如果真的不够的话，哎、欸，你不可能让这些阿兵哥跟着你一起死嘛。对、嗯，所以在这个大家都觉得说危急存亡之秋的时候、嗯，当然要准备一些东西嘛。对，对对，那我就觉得说，哦，现在很奇怪的是，唱衰的都是在台湾本岛的人了、啊、哈、嗯。可是你看中国官媒现在在敢讲什么？嗯。我刚才讲过说王毅不是讲说南海不能变成各国政治的角斗场吗、嗯、哼对。而且他现在告诉你说美中台都应该各守说不开第一枪的原则呢。而且是环球时报哦。对啊他都已经告诉你说大家都不能开第一枪、哦、对不对、嗯、啊我们我。可是你看那个央视是一天到晚唱衰了，他说跟你讲说明天展开台湾上空演习也不是不可能。嗯、问题是台湾上空难道你以为我们的防空飞弹是放在那边摆好看的吗？嗯、是买来那边是当做展览品吗、嗯？所以这个金不能在唱衰，可是两边说法都不一样，一个说要打，啊、一个说不能打。可是我跟你讲，这两件没干，跌倒你知道？嘿，不是精神分裂，这是没干的。哦，没干。环球时报是外国人看的呢。哦，呢。你跟你讲外国人会惊啦，对不对、哦？所以你不要再去刺激美国了啦。嗯、那央视哎、欸嗯，是看在里面呐、啊。哦。对 对, 對，告诉你，像温家宝前几有一个笑话就在讲啊。他说他天天都要准备看央视，每天都要看，尊重他、哦、很清楚的仔细看他们的报道是什么东西。好好哇，他说你都已经退休了，你还这么注意国内的情势？他说不是，我是要看他们到底在胡说八道些什么这样。所以在跟你讲说这两边哦说法，大家都知道，央视报道的跟环球时报报道，你就知道说这美港碟都一样。好好哦、看不起我们的国军是防卫能的那个军力，嗯，又唱衰台湾。对，其实大家都很清楚了哈。如果中国要打台湾，他不能只靠海空军、啊、或者飞弹，他一定要是最后陆军的决胜。嗯哼，那这个中国绝对没有这个能力了。哦，因为这里有个图了，就是这个就简单一个图了，在这个图上面我们可以看，在台湾这边呢，那每一个小人，一个军人大概就代表五万个兵力。哦，这是国外帮我们，这是美国的一个专业的，嗯哼，的那个军事专家。对，他说台湾大概军力部署，啊、哦，如果一个小人物算五万部队的话，这里有三十个人，哦，台湾可以动员150万个防卫兵力了，嗯、啊、然后这150万个防卫兵力的话，中国如果要完成他的军的所谓的登陆啊，至少要动员40万部队，四、哦、十万部队不是这样啊，吹个口哨集合就冲过来。你还要一些物资的集结啦，对，粮食啦、嗯，武力啦，还有后勤哦。对，后勤大概需要100万个人。哦，那就不可能偷偷摸摸做吧？对，你至少准备个好几年，一年以上的时间，嗯，那几乎等于全世界都知道你中国要做什么嘛。对，所以如果像马英九讲的首战即中战呢、啊，什么三天可以打下台湾，嗯，那你跪下来求中共都没有用。嗯，如果真的三天可以打下台湾哦，他早就打过来了。真的，他不打台湾不是因为什么自我，他自我克制啦，或者是因为国际情势啦、嗯，而是因为他做不到。嗯哼，所以马基维利的《君王论》哦，讲一句话，大家思考一下。嗯哼，他说你要怎么样会比较安全？是让你的敌人怕你，还是爱你？嗯哼，让你的敌人怕你，你会比较安全。所以台湾今天能够安全，就是我们要有一个自我。强大的防卫能力、啊嗯、这个台湾有没有做到？对，如果就任何国际的那一种估算来讲的话、嗯、台湾的军力是全世界排名十几个，台湾的防空飞弹的密度世界第二高、嗯、哼，不要看不起台湾了，真的这么厉害。那八年确实让台湾的整个就是不设防的状态、嗯、不是就在军事上、哦、对，军事上发生很多起那严重泄密的现象，这不用讲了、哦嗯、对，最出名的是联陆军的通知处、通讯资讯处的那个罗贤哲，对，掌管到非常重要的军事机密，嗯，都是共谍呢。对，同时整个民心社会啊，就完全失去了警觉性。嗯哼，我们在经济上、在社会上被渗透的非常严重。对，
其实共产党很清楚了，打台湾他没有能力，他打台湾不如买台湾，所以他收买了很多政治人物啦，或者是台湾的媒体啦，然后进行两岸之间社会文化宗教啊经济上整个统战，是不是更快？对，还更省钱。所以他不会打台湾，但是他持续不断的买台湾，渗透台湾。中国已经做了二三十年，这个才是台湾今天哦，对我们最大的一个危机。这个也是我们大家要非常非常了解到国家的一个处境。现在我说实在话，之前美国国防部长艾斯培讲过，现在中国正要取代美国的强权地位，对不对？他有能力，也有那个方，也有那个可能性。所以美国现在开始，他们所有全国的那个什么战略跟整个方针，叫什么？要防止中国取代美国。所以你看，最新的消息，这个印证这句话，你看，包括美国民主党那个全代会，他不是通过一个党纲嘛，也提名那个拜登当他们的候选人嘛，对不对？可是他们党纲里面，大家值得注意的一句话哦。他们原本有一句话叫做我们信守对一个中国的政策，这句话竟然在党纲修正之后把它拿掉了，今年把它拿掉了。所以我就跟你讲说，前一阵子我们不是讲说那个大使馆，美国那个驻北京大使馆有没有，不是把北京中国，把那个中国两个字拿掉了，那就是意涵的，就是告诉你说他们以后不再遵守一个中国，一个中国已经成为过去式。而且民主党他现在强调的是什么？他信守台湾关系法的承诺，所以就跟你讲说，中国在惹恼美国之后，你想要把美国取而代之的时候，美国未来的霸权跟他的那个国防政治方略，就是对准你中国。连民主党都把我们信守对一个中国政策把它拿掉了，所以就跟你讲说，接下来即使川普不会连任的话，美国的大政方针就告诉你，未来就是要对付中国就对了啦。对啦，为什么78%的美国民众讨厌中国人呢？讨厌中国，那怎么办？谁敢跟民意作对啊？对，谁敢真的跟民意作对？你这次作对，即使让你赢了，下一次还是会被拿回去了哈。那其实哦，最近又有一个很诡异的事情，不是两岸一直在互相为了武力攻台、武力侵台、武力犯台，什么三天要什么进攻台湾？对，那国防部发言人这个脸书这个社团的嘛，发布了一个画面，就告诉你说，好战必亡，忘战必危，真的不要忘记战争，这个他觉得说我们不要轻，可是他们也宣示说我们要坚守捍卫中华民国台湾的决心，那最近也有很多的事情也充分的表示说，其实老共虽然嘴巴唱秋叫嚣，对不对？一其实也错，你知道吗？也错吗？美国，你看美国卖给我们总共有6架的 E2K 的那个预警机，对不对？现在他们要分批帮我们升级成为 E2D， 你知道吗？那大家可能不知道，那个预警机就是背上背着一个很大的那个圆盘，有没有？他们主要就是把那个圆盘换成最先进的雷达。换掉之后，它的侦测范围550公里之内，所有的空中飞行器，它全部都抓得到。那地面上350公里方圆之内的所有汽车、武力移动、潜艇、潜舰、海船，它全部也都能够侦测得到。最厉害的是什么？它这个预警机的等级的话，它是跟美国现在航母使用的是一模一样。而且据说他们那个什么战机来的时候，什么？对，前几天不是因为那个老共，他就讲说我们的歼20是最新一代的那个什么逆中隐形战机，有没有？好了，那我们只要这六架那个预警机全部改成 E2D 的话，你下次歼20来，你也是无所遁形，一样把你抓出来，连隐形战机都不隐形了，好厉害。所以就跟你讲说，而且前几天那个中科院在东部外海不是试行实弹射击，对，老共也紧张啊，也紧张，嘿呀，到底在冲什么？伊马修来看嘛呀，所以他们的侦测船也跑在那边，希望能够收集一些参数，又偷偷摸摸来。为什么？因为后来人家那个机密大概外露，大家知道这个结果，他们那天我们射击的哈，应该是天宫那个型号的系列的那个反攻飞弹，而且那天是什么高度是无限高哦，就是说你今天针对，可是我这个讲到这个地方哈，我要再强调一下，这个苏子云呢，就是那个国防安全研究院的那个战略产业所的所长，对的，他就讲台湾是拥有全世界最严密防空体系的国家之一哈，除了主力防卫战机之外哈，短中程长期的防空飞弹
已经我那天就有讲过嘛，短中程高低空就全部形成一个完整的防密防护网嘛，对不对？为什么会这样说你知道吗？因为以前老共对台湾的那个恫吓的战略有没有，他一直在强调一件事情，2000枚导弹对着你台湾，对不对？其实他，我跟你讲，这2000枚导弹的不完全是针对台湾的，他可能是针对美国的一些那个在西太平洋地区的港口、岛屿，还有日本的那个港口跟基地，有没有？他2000枚为什么数量这么多？第一时间我就是把这些打出去之后，希望能够瘫痪你的港口跟你的军用设施嘛，哈。他要争取什么？争取抢滩登陆台湾的时机啊。那问题是你这2000枚导弹，大家可能哦，近景打个就惊嘛，对不 对？很多那个本岛岛内的一些人还在跟着附和说啊，你看2000枚把你台湾炸成平地。对，我跟你讲，最近你如果知道美国的一些举动之后，你就觉得哈哈哈笑死人。你看，美国最近很多的那个侦察机哦，我们之前不是讲过很多的那个侦察机有没有，在他的那个沿岸一直飞，一直飞，一直飞，对不对？他在干什么？我昨天用一句话形容，就是帮你中国啊，在造那个什么超音波啦。我在超音波就把你照得一清二楚。所以你沿岸基地部署战略什么东西的话，我可以照得清清楚楚。我现在就是要了解你到底有没有移动，有没有改变。你只要一动的话，就是打草惊蛇。我美国，而且美国现在昨天就最新了，他发布了一张照片，是两艘中国的那个核潜艇有没有？潜舰要进入他的港口里面，基地里面。我跟你讲，现在搭配卫星空照哈，你真的中国大陆的武器系统真是无所遁形。而且接下来你看，我们那天有讲过 B1B 四架，对，还有两架的那个 B2A 有没有？对，它的飞行是这样飞，对不对？对。我跟你讲，他所携带的24枚空对地飞弹的话，射程超过1000公里耶。那天刚好18号那天，17号、18号那天，习近平刚好在安徽。啊，就在他们飞的这个地方，很近耶，飞过来，他就在这个范围里面。所以就跟你讲，4架24枚乘以96枚，我真的要射你，要斩首行动的话，你习近平真的没地方躲了。哦，难怪中国后来突然软掉了。对，我那天就已经宣示过，大概他会沉寂个2-3天呢。果然没错，这2天不大敢叫嚣。你看，而且你看，这架美国神盾级驱逐舰，它是走海峡中线往以西啊。对，就表示说我的船舰也在这边挑衅你。对，所以你看，美国都拒绝承认中国在南海跟台湾的主张，所以他一直过来告诉你说，我现在有自由航行权。这个自由航行权是在讲谁？是讲美国的，不是你中国，你要搞清楚了，你知道？真的，而且我刚才讲过说，这个我们的防空是吧？我不是讲过说中国大陆2000枚导弹，对不对？其实你看，美国的这所有的战略部署的话，这几天这个行动的话，大家清楚说，除了帮你造超音波之外，对，我跟你讲，美国现在，他的那个轰炸机在这边飞的话，就是你中共只要想要发射你的那个导弹，对不对？2000枚导弹，你只要一发射的时候，我跟你讲，这轰炸机跟我的所有的飞弹，可以很快速、精准的把你的这些武器基地全部消灭掉。消灭掉之后，这些轰炸机3班，我再跟你讲 ，B2A 第一次执行精准打击、斩首行动 ，B1B 接下来就开始针对你的基地进行彻底毁灭。那接下来这个时候呢？刚开始启动，应该是所有的飞机一次启动嘛？对。第三波是谁？B52轰炸机嘛。从本土就飞过来进行焦土政策啊，对不对？所以就跟你讲说，这三波的轰击行动，你中国大陆会惊啊？没惊啊？会惊啊？所以我跟你说，台湾人要有信心啦。真的。现在是轮到中国大陆胆战心惊了哦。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你看，而且现在美国要有意。前几天，菅野太郎跟那个艾斯培准备要在那个关岛举行会谈，他们要准备在日本啊或者南韩部署的中程导弹飞弹。他们现在最有可能是先部署战斧巡弋飞弹。战斧巡弋飞弹，大家可能对这个有点陌生，对不对？对。他从开始服役到目前为止，已经射超过2300枚哦，在各式战争，从波斯湾战争开始之后。已经用了2300枚以上，对，所以他已经有实战经验相当的丰富啊，而且告诉你这个战斧巡弋飞弹上面是有挂 GPS 的哦，它丢出去，而且它自己有发电机哈，所以它可以无限一直续航，你知道吗？飞到哪里，它打到目标绝不停止，而且它有高爆性的那个穿弹头，对，穿弹的嘛，所以你说实在话，这个战斧巡弋飞弹如果装设在日本或者南韩的话，
整个中国大陆的那个华北跟上海、华中这个地区的话，全部在它的射程范围之内。哦，你讲你也惊啊，没惊啦。好了，那这个最好笑的一件事情，我前几天不是一直在强调说哈，中国大陆一直号称说它的防空雷达可以找到很多事情，可是为什么飞机在你头顶上这样飞啊飞飞啊飞？哎，他居然不知道哎！我从来没有看过你发表一个新闻，发表一个论点，说我已经全程监控，对不对？那好了，很好笑的是，八月二十号那天早上凌晨的五点，清早五点多，更好笑。他这个被人家拦截到他们那个共军的飞行员的通话，他竟然飞过飞飞飞飞飞过来之后，他竟然跟其他的僚机讲说，怪怪，前头怎么没发？是过去的。那个对方就跟他讲说，都是美国的咩？现在才发现美国的军舰都在我们台海四周了吗？所以我就觉得说，共军飞行员他们的雷达是塑胶做的吗？反应也太慢。对啊，人家一堆海军舰艇在海上的话，你竟然还要眼睛看到不能过去才在问，啊，你是在真笑哟？所以就跟你讲说，美国说实在话，这一次真的他的武力这样欺负，一直骚扰你中共，一直挑衅你中共之后，真的让他很多现行了啦。不要打仗哦，谁想打仗啊？是啊，笑死，好像是我们要打一样。其实你去细数哦，台湾从1945年，也就是国民党来台湾之后呢，历任的总统有蒋介石、严家淦、蒋经国、李登辉、陈水扁、马英九、蔡英文。最好战的总统是哪一个？蒋介石啊。他一天到晚要反攻大陆啊。对。其他每一个总统都在避战啊，所以不要把那个两岸如果万一发生战争的责任归责于台湾，因为台湾现在我们根本没有要打仗，我们现在防疫做得这么好，我们干嘛跟人家打仗？对，我们是全世界最幸福的国家。我们现在所有的国防的军力，完全就是为了确保我们自己的安全而已。刚刚我看 AIT 主动公布了一张照片，非常有趣。那是我们的 F-16 飞行员在美国陆克基地接受训练的照片。他在干什么呢？在做空中加油。空中加油？对，台湾南北才400公里，需要空中加油吗？当然不需要嘛。那为什么要训练空中加油？而且我们并不是每一架 F-16 都有空中加油的那个，重点是我们没有空中加油机。对，我们没有加油机，而且我们也不是每一架 F-16 都有那个加油管。那为什么要做这样的训练？为什么？为什么 AIT 要放出这个消息？那 F-16 如果可以空中加油的话，可不可以飞到太平岛？当然可以。那我们当然需要空中加油机嘛。对。那美国会不会将来考虑卖我们一台空中加油机？那不算攻击性武器吧？对，对不对？那就是油而已嘛，对不对？好，所以 AIT 在这个节骨眼放出张照片，当然有他的目的嘛。一方面，他在告诉马英九，你不是说美军不会来吗？美军一直都在，好，不要再讲了。第二个，中国昨天射了四枚飞弹到南海，那到底有没有命中他公布的靶区？不知道。我举一个对照组，今年8月5号，美军从加州的范登堡空军基地发射了一枚义勇兵3号的洲际弹道飞弹，打到6700公里外的马绍尔群岛旁边的海域，直接命中。哇，而且人家美军还公布飞弹发射的照片给你看。我中国你马上公布一下，对不对？好难看一下。对啊，而且说实在，不要再戳他了啦。你讲你是航母杀手，有很多军事专家讲过了。因为第一个，这个所谓的东风21D 哈，没有经过实战演练，所以不知道到底打得中打不中。第二个，在一个1000多公里外要打一个在海平面上移动的航空母舰，那是非常高难度的技术，所以不管他打中打不中，但是他这个行为，你说打到南海，难道是只针对美国吗？越南、法国的船不会经过南海吗？会啊。日本的船不会经过南海吗？会啊。台湾的船，我们的海巡的舰不会到太平岛去吗？对。那其实对周边国家是一个共同的挑衅嘛。越南都抗议啦。对。现在美国今天国防部要发布对中国的整篇的一个文章里面没有发现中国那个美国媒体最近呢称呼习近平以前会称他叫 President， 对不 对， 對现在他称呼他什么？你知道他现在叫他 General Secretary。那是什么意思？就是党主席呀、啊他现在已经告诉你说，我现在中国跟中国共产党要开始分离了嘛？对不对？对。我现在，而且他这种称呼的用法是告什么？你知道吗？他不配合当不他不值得称呼叫做 President， 因为 President 在西方国家里面是民选总统的意思，民主总统的意思嘛？对不 对， 对？
那就表示说你习近平统治中国的那个什么正当性是受到质疑的啊。而且我就跟你讲说，既然这样，他要把习近平的地位往下拉之后，那为什么台湾还有一堆人还要跟中共在唱和了？我们一直讲说美国最近的很多种种动作是在探测中国的底线，对不对？对。可是美国测了之后发现说，哇，你的底线深不可测，到底你什么时候在抡尾条？我一直讲说川普一直要求一战而不可得啊。你看最近很多事情呢，包括那个瑞渊无人机进驻东沙跟太平岛，他已经告诉你说是在南海布局嘛，就是我昨天有讲过说，他如果在搭配上挑战者650的那个机型的话，对，哎，这表示这个陆军的侦察机已经开始，他是不是要夺岛的概念啊？想要夺岛进行战略夺岛。那接下来，哎，台湾现在，你以为台湾真的是像他们讲的唱衰说打一天就倒了吗？对，怎么可能？我们现在 F-16 战机已经进驻澎湖呢，那我们有没有应战的准备？当然有嘛，大家也知道这个局势不一样。以前澎湖马公的那个军机是什么？是金国号战机啊。那为什么要改成 F-16？ 很简单，因为金国号战机啊，秋冬季节澎湖的风大，对不对？我们逆风飞行的话，因为金国号战机比较轻，它的起飞降落过程之中危险性比较大。所以改进驻 F-16 战机的话，那就表示说我们现在就是告诉你，不管秋冬季节，你中共的话，我们在澎湖已经第一线要防御台海的领空了，而且在澎湖这个地方进驻 F-16 有一个最好的方式，有个 最主要的意图在哪里？你只要在中国大陆的飞机一上来之后，我们澎湖就可以给你致命迎敌第一战嘛。对，那台湾本岛是不是增加了好几分钟的时间？人家讲说六分钟嘛，对不对？六分钟，我们的第二批战机就可以准备升空啦。所以我们第二波的迎敌嘛，对不对？而且现在国防部今天也硬起来告诉你说，一旦有共机进入我的防空识别区啊，我们如果我方进一步遭受明确威胁的时候，才评估行使自卫权。这是什么意思？因为你今天飞机如果两架过来家吼，我到底是你是要投奔自由啊，是要怎样，我也搞不清楚，对不对？那你如果来这边逛一逛要口罩或干什么，我也不知道，所以你来飞的话这样就算了。可是我们的雷达跟侦测啊，马上就可以知道说你在中国内陆的机场有没有机群在准备要升空嘛，要往这个方向飞嘛。如果你飞出你的大陆的领土的时候是往着台湾这个方向来的话，我就知道说你要来侵犯台湾啦。对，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行使自卫权，就是我直接就把你飞机打下来了。我不能就已经准备好的意思了。对，我不能够等你，而且我们地面的那防空飞弹也要准备嘛。对，所以我们的空军将领就讲了，台湾的防空飞弹部署密度是全世界第二名的呢。对不对？所以我就跟你讲说，难道这些防空飞弹可以压起玩具哦，半家家酒啊？对啊，把我当塑胶。所以一旦这些防空飞弹一启动的话，像上次我们那个歼十一来的时候，我们的地面防空飞弹又锁定你啊，又启动追踪你啊，就告诉你说我们现在足以保卫台湾的安全了。那你看台美中这三架飞机，我们汉翔的 Astra 的喷射机，还有那个挑战者650，有没有？对，它在升空，在这个地方，第一次有台湾的飞机跟美国的那个侦察机在一起，就是告诉你说我们建立了一个防空连线嘛。我们这个资源可以互相，我今天侦测到什么东西的话，可以马上分享给台湾的那个侦察机啊。对不对？还是跟你讲，我今麦被连线了嘛。对哦。所以这个举动这么清楚的时候，你还跟我说美国不会来？对啊。叫不到美国，笑死人了。啊，美国不是都在那周边吗？对啊。对不对？那你觉得这个时候美国难道不会插手吗？对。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不要再讲那些有的没有的，而且这次最明显。你这次中国大陆在进行一个军演，实弹军演，对不对？对。美国的 U-2 高空侦察机啊，竟然闯入他们北部战区的实弹演习的禁飞区里面。我这飞能去飞到你头壳顶来啊，这次是真的飞到头上来了，而且是演习的禁飞区哦，演习中间哦。对啊，那我就告诉你说，他这次为什么派 U-2？ 对不对？他们现在有人造有卫星嘛，对不对？对，还有无人侦察机嘛，为什么要派这个老 COCO 的飞机来？对，这个已经服役50几年了。可是人家老公老家好拨头刀，你知道吗？他这个高空经过他们的那个人工智慧，还有二次升级之后，U-2侦察机为什么50几年来不退役？表示有他的能力所在嘛。对，你知道他的高空飞行可以飞到多少？最高极限可以飞到27000公尺高空，一般飞机是没有办法飞上去拦截的。一般地面火炮跟射那个炮弹的话是打不到他啦。而且你知道吗？他上面侦测装载的这个照相机有没有？
它在这么高的高空，嗯，用0.8马赫的速度飞行之后，嗯、这样绕过一圈之后，它拍下来的照片是地面上5公分的东西，它可以拍得清清楚楚、啊、地上五公分的东西都拍得到、哦，清清楚楚。所以就跟你讲说，它为什么这么老了，贵在拨头刀，就告诉你说，因为它有它的能力在嘛。虽然中国大陆、哦嗯、曾经 有过记录，大家记得以前我们台湾有个黑猫中队跟黑蝙蝠中队，对，有5架飞机被中共打下来，对不对、嗯？中共到目前为止不敢公布说他是怎么打下来的。哦哦哦啊、毛泽东还很嚣张的跟人家讲，我们是拿竹竿把它捅下来的、哦，对，最好是。所以这一次 YouTube 侦察机这个是新版的，它已经升级版之后，它有人工智慧化之后，它现在擅闯这个高空的话，拍摄你这个地面所有的地形的话，哎、欸，当然啦，《环球时报》我前几天不是一直讲说哦，飞机来你也要讲一下，你到底抓得到抓不到的，你到底知不知道嘛？好，《环球时报》马上讲说，哎、欸，他知道了哦，所以美国哦，你不要低估解放军哦，这次真的看到了，对啊，莫将自己的舰机跟军人埋葬在异国他乡而后悔，口气大，这样口气很大。停机的4-5天，我那天讲说你有拱再叫嚣看看，哎，真的停了5-6天之后，他现在又在叫嚣了。可是你知道吗？现在是中国网友唱衰你自己嘛？真假？你再拿竹竿捅捅看嘛，看能不能把它捅下来嘛，对不对？中国网友讲说，真有那本事就把它打下来啊，你敢不敢？真的，哎，都飞到禁飞区了，对啊，禁飞区耶，还不打下来？而且那个还有网友讲的窝囊啊，说美国就算成了你不敢打下来嘛，对不对？否则这种飞机飞到这边来，你真的有本事的话，真的打打看嘛。对啊，我就跟你讲说吼，所以才会外交部在告诉你，他们的官媒告诉你啊，美中台都不应该开第一枪啊，对不对？也惊有惊就好啊，对不对？可是我说实在话，他们做这些军演在干什么？我一直在强调说，这就是大内宣呐、啊。你总不能让中国，你看中国人网友都这么多的唱衰，你不敢打啦？对啊，对不对？那你再不做一些大外宣，安定一下民心的话，你觉得老百姓会不会造反？